欢迎收听修真世界第91回。修真出凡尘，风声萧瑟伴征程，回望来时的路就是永恒。当左墨睁开眼睛的时候啊，这素和林谦映入到了他的眼帘。林谦笑道：恭喜左兄弟，从今之后左兄弟的财路可是又宽了不少啊。林谦的话让刚刚回过神来的左墨心中大为开心，他拱了拱手：哎呦，这还得多谢林兄，没有林兄的指点，我是死也想不到这个点子的呀。哎，这是左兄弟自己的本事，我只不过是随口说说，没有想到左兄弟却能真的把它实现，我可真的是大吃一惊啊。林谦摇了摇头笑道。左墨没有再说话，他低头回味刚才那神奇的状态，他很难很具体的去描述刚才的状态，同样的呢，很难很具体的想起来自己究竟想通了什么，但是他觉得好像有一层薄薄的窗户纸被捅破了，许多以前他没注意到不甚清晰的地方呢，如今却豁然而解，前所未有的明了了，这种感觉实在是太棒了。他立在那儿静静的回味，直到心神重归于平静，他才重新的抬起了头。此时他才忽然发现，不知不觉当中啊，这时间呢竟已经过去了两个时辰。看着地面散落的晶石碎片，他有些不好意思，在别人的店里面是福镇，居然没被赶出去，这家店真是好说话。当他瞥见那些紧闭的店门，心中有些吃惊，在看到林谦挥手示意一位掌柜的开门，这才心中恍然。他对林谦的来历呢更加的好奇，从林谦出现说的那些话，他便判断这肥羊公子哥的来头肯定不小。不过现在看来啊，对方的来头比自己想象的还要大。看着掌柜的对林谦的毕恭毕敬，左墨不禁心中猜测，难道说这林谦是多宝飞阁的主人吗？可是他和林谦第一次相遇的时候，林谦表现出来的根本就不像来过东府。注意到了左墨的目光，林谦从容地笑道：如今左兄弟对炼制一事可有把握？若是左兄弟答应，这座五色塔便作为酬劳的一部分送给左兄弟。除了师妹应承左兄弟的事情之外，我呢再加上些天头，日后若是左兄弟来此买东西呀，一律八折优惠，怎么样？这些条件我相信左兄弟应该满意了吧。相当优厚的条件，五色塔的价值自不消说，光这八折价值便非同小可呀。就是所有人认为这些条件足以打动左墨的时候，左墨却摇了摇头。哦，这左兄弟难道还有什么要求？没关系，你只管讲来。林谦做了一个请的手势，这生意我接了。左墨再次出人意料，至于酬劳嘛，刚才林兄已经付过了。就在众人愣神之间，左墨又指了指五色塔：五色塔我买了。说完呢，拿出了一堆晶石，众人脸上不由齐齐动容。修为低下面若僵尸的左墨，此时在他们的心中呢，却突然变得形象光明磊落起来。面纱后的素也不禁流露出了几分惊异，眼前的左墨和他之前的认知判若两人呐。此时的左墨哪有半点猥琐贪婪的气息，莫非这才是这个家伙的真面目？果然师父说的没错啊，人那是不可貌相的。就在他诧异动容心中暗惊的时候，忽然听到左墨急切切的带着几分肉疼的补充了一句：记得打折呀。左墨
带着一大堆东西回去了，除了五色塔，还有一大堆各色的材料，身上所有的晶石都被他花的是一干二净。反正他如今有了纳虚界，完全不需要担心负重的问题。多宝飞阁的材料品质都是相当的高级的。整个东府呢，除了这儿，索莫想不到哪儿还能买到。而且在他看来，这次之后呢，下次到多宝飞阁估计是猴年马月了。反正各色的材料都是他用得着的，也没存在亏与不亏的问题。看着纳虚界里成堆的材料，佐墨心中充斥着满足感，大大的抵消了花完晶石的肉疼。而且他呢也长舒了一口气，心无牵挂。嘿嘿，仆啊，让你知道什么叫做一穷二白。其中呢还包括四块四品寒磁铁，一瓶烈火丹，一瓶月华流伤，一枚玉简。烈火丹是报酬，玉简里面记载的是四块剑匹上所需要篆刻的符阵。佐墨前脚刚出了这多宝飞阁，便听到了那狐妖急急切切地问道：有没有晶石啊？佐墨再也忍不住捧腹爆笑啊，笑什么？刚刚从入定中醒过来的蒲妖反应显然要慢半拍。没什么。佐墨费了好大的劲儿才忍住了笑，还故作正经地说：你怎么不早说呀？我刚刚买完的东西，这身上的晶石花的是一干二净。啊，一个都没了？蒲妖呆呆地问。一个都没了。佐墨十分肯定地回答。能够摆蒲妖一道，佐墨极其开心与得意。坐在傻鸟的背上，哼着不着边际的调子，傻鸟呢一边扇着翅膀，一边翻着白眼儿。后来实在忍不住了，呱呱地叫唤了起来，试图压过佐墨的噪音。心情大好的佐墨顿时大怒，毫不客气地砰的一拳呢砸在了傻鸟的头上。叫什么叫？没听到哥在唱歌吗？傻鸟一阵眩晕呢，好半晌才回过神来呀，耷拉着脑袋有气无力地飞着。佐墨继续扯着喉咙干嚎，好不容易飞到了西风小院，刚一落地，傻鸟飞快地一颠一颠地跑到水沟边呕吐去了。佐墨瞥了眼傻鸟，嘴里哼着：哼，不懂欣赏哥的美是你最大的罪。回到自己的小屋，细思今天发生的一切，佐墨渐渐地陷入到了沉思当中。这次的事件有很多可疑的地方，比如林谦的身份。在第一次遇到林谦的时候，林谦表现出的是一个对东府丝毫不熟悉的外地人，但是今天看来，他似乎和多宝飞阁的主人是颇为的熟悉。更让佐墨感到意外的是，他称素为师妹，但是素似乎并不认识他。素的来历一直是个谜呀，如今加上一位更神秘的林谦，佐墨突然觉得事情有点扑朔迷离的感觉。素还好一点，可那始终一脸微笑的林谦却让佐墨看不透啊，一点儿都看不透。温和的笑容后面似乎有着什么让佐墨下意识的本能的戒备。正因为如此啊，他今天呢才始终坚持自己买下五色塔，虽然说花了晶石，但求个心里舒坦。欠人人情的感觉实在是糟糕的很呐，而欠一位完全不知底细的人的人情，可不仅仅是糟糕，而且还很危险呐。自己还有很多事情要做，自己呢还要去寻找答案。佐墨如是对自己说，他的注意力随之转到了今天买下的五色塔上。这是件未炼制成功的五行法宝，难怪在东府卖不出去。想想佐墨也大致了然了，东府啊以剑修为尊，那修炼五行的修者呢大多以炼丹炼气者为多，东府可还没有身家丰厚到可以到多宝飞阁
花费50颗四品晶石来买一件法宝的炼丹炼气者呢？一件未炼制完成的法宝的半成品能够卖到50颗四品晶石，足以证明了他的不凡。佐墨不得不庆幸自己的运气好啊，如这五色塔针的炼制完成，以自己可怜的修为根本没有办法驱使啊。仔细的看过了那位散修遗留下来的玉简，佐墨这才大致的明白了这位散修的意图。他不由得惊叹，这位散修好大的野心呐！这位散修想把这座五色塔炼制成一个完整的五行世界，五团五行精气经过了不断的炼化，最终生成了五行本源，在塔内相生相克，形成了一个稳定平衡的小世界，五行精气便会自由地在塔内演化变换。至于这个五行世界会变成什么样，就连始作俑者的那位散修他也是不知道的呀。当然了，这仅仅是他的修炼者的终极目标，那位散修并不是不通识物者，在达成终极目标之前，这件法宝依然有许多妙用。比如说五色塔其实是一个非常独特的容器，任何物品呢投入其中被迅速的分散成五行精气。当然了，若是投入其中的物品超过了五色塔的品阶，自然就没有办法实现了。而且呢，若是用它来催使五行法诀，功效倍增啊。畅听网每日内容持续更新，超酷声音尽在畅听网，3w.听85.com。五色塔是一件试验性的法宝，所以在预检当中呢，有许多炼制者猜测性的语言，但是眼下这些和佐墨都是没有太大的关系的。这件法宝远不是他现在能够炼制的。佐墨很怀疑啊，自己即使到了凝脉期是否能够炼制它。不过不能炼制也没有太大的关系，他的炼制者已经把大框架给搭好了。对佐墨来说，需要做的很简单，那就是往其中投入五行的物品。歪头想了片刻，佐墨忽然屈指一弹呐，一缕乳白色的火焰从他指尖飞出，投入到了五色塔中。五色塔中赤红色的那层突然一亮，中损火投入其中，迅速的被化成火行精气啊，在五行塔第二层盘旋。金木水火土，塔尖为金，塔基为土。佐墨能够明显的感受到五色塔中火行精气要壮大了几分，塔身的火层红光散去，但要比之前呢要更红了那么一分。这情形即使在佐墨意料之中，又在他意料之外。中损火能够增加火行精气，这并不让人意外，但是中损火是寒火，这一点在塔内呢是并没有任何的体现。想了半天他也想不通，嗨，佐墨呀索性不再去想，而是不断的呢往里面投入各种材料。这些材料一投入进去啊，便会迅速的分解成五行精气，然而塔身颜色却没有任何的变化。怎么，难道是品阶不够吗？佐墨敏锐地抓到了其中的重点，刚才他扔进去的全都是一些一品的材料啊，五色塔没有任何的反应。犹豫了一下，他一咬牙朝里面扔了一株三品的青木香，青木香一丢进去，只见木层绿光突然一亮，里面的木行精气顿时壮大了一分。心中猜想得到证实，佐墨并没有太高兴，反而呢是倒吸了一口冷气啊。乖乖啊，丢进一株三品青木香，塔内木行精气才壮大了那么一丝，这要丢进去多少高级材料进去才能填得满呀？关键是还需要好材料。佐墨估计
当里面的五行精气达到一定程度，只怕三品材料都没有办法满足啊，到时候需要四品五品，如同一盆冷水，是兜头浇下呀。琢磨心中的兴奋顿时消去了不少，他如今一贫如洗，是绝对不可能用昂贵的材料来填这个无底洞的。继续炼制他的想法迅速地被佐木扼杀在摇篮之中了，他开始研究起如何利用五色塔其他的用途，一边研究玉简，一边摸索五色塔，还真的被佐木找到了一个十分实用的用法。佐木发现啊，这五色塔内的五行精气可以抽出来为他所用，这个发现顿时让他喜出望外。修炼五行的修者往往需要培养自己的五行精气，比如专修火行的修者，在一开始的阶段，他需要呢用法诀把体内灵力转换为火行灵力，从而释放火行法诀，而随着他的修为加深，他体内的灵力呢便会自动的转化为火行精气。火行精气比起火行灵力来更加的精纯，而经过不断的炼化，火行精气越发的精纯，最终形成火行本源。佐墨还处在只能把灵力转化为五行灵力的地步，但只要五色塔内有五行精气，他呢便可以从中抽出五行精气，很轻松的使用各种五行的法诀呀，而且威力要远远超过他单凭自己用出的五行法诀。唯独让他觉得相当遗憾的是，五色塔内的五行精气用一点少一点，需要不断的补充，只有形成五行本源之后，他才能自己产生五行精气。那离佐墨遥远的呀，就像天空的星星。佐墨的计算的方法是相当的另类的，他再算用掉一个法诀所需要的五行精气，再把等量的五行精气换算成多少颗三品灵草，再把灵草换算成晶石，妈呀，好贵啊！肉疼无比的佐墨手一哆嗦，立即在心中呢是打定了主意，不到万不得已，绝不乱用塔内的五行精气。这年头好法宝怎么都那么金贵啊，买得起可是用不起啊。不过即使如此，五色塔对佐墨来说依然实用无比，能够增加五行控制，灵植、炼丹、炼气、符阵都可以用到。很不错的小东西。突然钻出来的蒲妖看着佐墨手中的五色塔，脸色不好看。佐墨被蒲妖看得心里边发毛啊，手上的动作却不慢，把他丢进了纳须里面。不错，连纳须戒也有了。蒲妖的语气越发的不善，他终于反应过来为什么没晶石了。这是为以后赚晶石做投资，那没有投入哪来的产出啊，对不对呀？佐墨瞪着眼睛胡扯，心里边却暗呼不妙。哼，看来你对我相当不满嘛。蒲妖忽然脸色平静了下来，慢条斯理的剃起了指甲。光脚的不怕穿鞋的，身无分文的佐墨这样告诉自己，顿时啊胆气一壮。谁叫你每次给的东西都那么烂？烂？蒲妖的表情极其精彩，一脸呆滞，不说倒好，一说起来佐墨越想越气啊，他跳起来指着蒲妖的鼻子破口大骂，你这货还有脸面提，你哪次给过我好东西啊？胎息炼神炼的哥小命差点没了，什么妖和魔纹害得哥灵力半点不长，石香使你妹个头啊，还有什么阴珠，一大方金丹期的老家伙差点把哥是扒皮抽筋炖了骨头汤喝，你这个奸商！蒲妖呆若木鸡的看着激愤不已的佐墨，佐墨劈头盖脸，犹如狂风暴雨一般的破口大骂，蒲妖彻底的懵了。不是烂货！懵懂的蒲妖想解释，
那不是烂货是什么？左墨瞪大了眼珠子，意识到自己被左墨气势压倒，蒲妖顿时有些恼怒，他眯起了右眼，露出了一抹犹如狭长血刃的红色，他寒声地说道：你到底想说什么？左墨不由一滞，一触到蒲妖那冰冷妖异的目光，他顿时缩了回去。我的意思是，你给我的东西都是有副作用的。我是妖，我懂得走的路和你们修者不同，有点副作用这不是很正常吗？蒲妖的意思很明确，有副作用那不能怪他，而且还摆明了以后给的东西呢还是会有副作用的。蒲妖一旦打算不讲道理，左墨呢便无计可施，双方实力悬殊，话语权自然不对等啊。左墨只有选择了沉默。蒲妖目光越发不善，左墨呢硬着头皮，他知道若是每次都退缩，那自己的话语权只能是越来越少，下场呢也只会是越来越凄惨。权力那是争取来的，哪怕为之冒一次的风险也是无可奈何的事情。想到了这儿，左墨是打定了主意，他决定呀要和这个蒲妖算算总账了。只求一生中再不会留下什么遗憾，青山一样。欲知后事如何，欢迎各位继续关注收听修真世界第92回。